机场入境人潮还不少，疫情期间，机场和防疫人员还是不敢大意。不过近日传出一名通缉犯从菲律宾返台被送进监狱服刑以后，竟然发现武汉肺炎确诊。而根据了解，这名40多岁的通缉犯涉及伤害致死罪嫌，27号从菲律宾返国入境时遭航警局逮捕归案，送往桃园监狱服刑。在里面按照防疫流程检验时，他坦诚自己在菲律宾就已经有咳嗽的状况，而狱方也立刻将他转由卫生局检验。不过就在29号下午确诊，目前他已经转送医院隔离治疗中。不过这也是第一起收容人犯确诊个案。全世界疫情还是相当严峻，中央疫情指挥中心宣布，从12月1号开始实施秋冬防治专案。来台旅客在登机前需要配合出示3天内的核酸检验报告，否则可处1万到15万元罚款。